好不容易挤进早八的电梯，请所有乘客遵守规则，否则将被梯箱碾成肉泥。电梯急速上升，仿佛没有尽头。警报里不断诵念着难以理解的电梯规则。一电梯每5分钟启动一次，随即前往一个楼层，请留意数字信号灯。2抵达任意楼层，电梯门将持续开启5分钟，时间结束后强制关闭。若被遗落在电梯外，将当场死亡。3本栋大楼共有18层，每层有各自的业务，请尊重他们的商业模式。4注意，第7层、第16层极度危险，若不幸抵达，请提前做好心理准备，祝好运。5若电梯信号灯出现负1层，恭喜你顺利抵达彼岸。请在电梯开门后迅速往前跑，不要犹豫，不要回头，它代表唯一的生机。直到规则全部介绍完毕，这刺耳的喇叭声总算停止，电梯也不再疯狂冲刺，让我们的心脏好受了些。数字信号灯不断跳动，最终定格在了9。欢迎来到第9层湖上捞火锅店。电梯门开之后，一股热气迅速冲到我们身边，混杂着香料和麻椒的味道，惹出好一阵喷嚏。待热气散去，我却惊讶地发现，我们所站的位置竟不是在电梯里，而是到了一张巨大无比的石板上。那个象征着安全的电梯，不知何时跑到了远处的对面，里面空无一人，标注着5分钟的倒计时。而我们和电梯之间隔了一个巨大的火锅，和它对比起来，我们就像变成了桌上的菜肴，任人宰割。火锅分4格，细细望去，其中3个都是冒着红泡的麻辣锅底，滚烫的油香风一样的往上窜，香的皮爆；剩下一个则是清汤锅底，白水上冒着一丝丝雾气。每格锅底正上方都摆着一根筷子，如同独木桥。看这个意思，好像是要我们在5分钟之内通过独木桥走到对面的电梯里。正当大家犹豫不决，没人尝试上前的时候，一道粗粝的嗓音传入了我们的耳畔：新来的荤菜们，我提醒你们一点，每根筷子上至多只能承担4个人的重量，并且想要稳稳通过火锅走到对面，大概需要3分钟，所以尽快选择吧。如果不想被我吃到肚子里的话。顺着声音看去，竟有一个身形庞大的巨人，头顶着厨师帽，饶有兴致地看着我们。这个画面不禁让我想起了电梯里陈述的规则。3本栋大楼共有18层，每层有各自的业务，请尊重他们的商业模式。他说的话应该就相当于本层楼的专属规则。我们这里有16个人，每只筷子只能承受4个人的重量，刚好分配均匀。紧张之中，一个秃顶的中年人率先打破了沉默，随后他指着眼前的火锅说道：这个清汤锅下面全是白水，要是不小心掉下去，或许还能游到对岸，但是那些红油的锅里，它就变成一堆骨头了。所以抱歉了各位，我要抢先一步。随后他迅速脱离队伍，风一样的抢到最前面，率先登上了清汤锅底上方的筷子。眼见他已经摊开双手，找起平衡，开始闯关。一位靠清汤锅底比较近的年轻人也赶忙争抢起来。4人的名额迅速被抢完，没来得及上去的人只能垂头顿足的暗骂。我落地就在离清汤锅最远的地方，此时看见他们疯狂争抢，也只能无奈的挑了个最顺眼的红油锅，走上了筷子，一路缓缓前行。好在这趟关卡并没有想象中困难，这里的筷子不是滑溜的圆柱体，而是宽扁的特制形状，只要屏住呼吸，不要受到周围热气的干扰，并不会轻易掉到锅里。那个戴着厨师帽的巨人也没有说谎，走了2分半，我们已经走过了一半，电梯箱已经近在眼前。可就在大家都要松一口气的时候，远处的巨人突然走到了桌边，惹得筷子一阵摇晃。他轻轻伸手一按，便将清汤锅底的筷子给压了个稀碎。筷子上面的4个人悉数落入锅中，锅里的高温让他们发出一阵阵惨叫，皮肉疯狂绽开。巨人嘿嘿一笑，冲我们咧了咧嘴：你们不知道吧，我从来只吃清汤锅里的肉，因为我系广东人啊，不起辣椒哦。这个可怖的画面吓得我后背发凉，哪还有心情慢悠悠的安稳过桥？眼看电梯就在前方，我加快了速度，总算过了火锅的地界，一路连滚带爬，第一个钻回了电梯里。待到剩下的11个人都跌跌撞撞的回来之后，电梯倒计时只剩下不到半分钟。在电梯门关闭的时候，我从空隙里瞥见那巨人眼放金光，连筷子都没用上，竟直接伸手进热锅里，把他们4个人捞了起来，全部放到了嘴里。门彻底合上的时候，已经只剩下他咀嚼骨头的吧唧声。电梯再度启程，这一次到达了第1层。欢迎来到第1层，这里是剧本杀店。这次并没有巨人和巨大的场景，切着一个看着相当阳光亮彩的小蝈蝈领着我们走进了一间屋子，我各自坐上了椅子。他是本次剧本杀的 DM 主持人。我翻开身前的本子，看到封面上写着我的身份，3号位玩家，角色是一个王子，和公主有些冲突。没等我们反应过来是什么情况，也并没有介绍什么规则， DM 直接笑着开启了剧本杀的流程。下面请1号玩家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他的笑相当阳光，看着让人觉得亲切，所有人都不禁放松了很多。1号玩家是个戴着眼镜的女生，看着手里的本子，略有些磕巴地看向我们。大家好，我是1号玩家，我的角色是公主。还没等他念完，本来和煦如春风的 DM 却突然冷下了脸，右手一指，打断了他的介绍。
1号玩家违反规则，请工作人员处理。话音一落，几道黑影迅速窜进屋里，抓着1号玩家的身体，用一根通红的钳子活生把他的舌头给拽了下来。他很快便没了气，连出声惨叫的资格都没有。什么？这个血腥的场景让我浑身发毛，屋里陷入一片死寂，都没人明白他到底做错了什么，甚至还没人知道这一层的规则是什么，怎么就直接被人残忍卡害？可 DM 却像无事发生一般，立马恢复了从容的笑，看向一个已经呆住的中分男孩。接下来，请2号玩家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2号玩家眼睛紧张地瞪着，从瞳子里已经可以看出他的慌乱，但他猛地深吸一口气后，还是迅速调整了状态。这一次，他没有说一句多余的话，也没任何磕巴，相当标准地按照本子上的内容一字一句复述。我系2号位玩家，角色是带刀侍卫，我的职责系拥护。他念完之后，战战兢兢地看向 DM， 却再度迎来了冷漠的眼神。2号玩家违反规则，请工作人员处理。不要！那几个看不清面貌的黑影眨眼便窜到他的身边，重复了之前的行为。一根尚在跳动的舌头被扔到了桌上，明晃晃摆在我面前。我的脑子里跑过无数个念头，忍不住在心里呐喊：到底违反了什么规则？2号玩家的水溅到我的脸上，诡异的场景让我几乎无法呼吸，背后已经被冷汗浸透。DM 却并没有任何停下的意思，当即扭过头，一脸微笑地看向我。那么，接下来，请3号玩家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他温柔地咧开嘴，说出的话却让我如坠冰窟。我到底该说什么？煎熬的感觉涌上心头。DM 的笑容越是阳光，我就越是紧张。如果说1号位玩家尚有什么失误的话，那2号位玩家的回答已经算是绝对的标准，没有添加任何多余的字词，完完全全按照手中本子内容交代。如果这样都算是违反规则的话，到底什么内容在规则的容许内？平心而论，我自认说不出比他更好的答案。可就在这一瞬的交集里，我脑海中突然冒出一个疯狂的念头。进入第1层之后，出现的元素分别是剧本杀店、引导交流的 DM、自我介绍环节，几乎全都围绕着说话这个行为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第1层规则的底层逻辑和说话脱不了关系。但2号位玩家的死亡告诉了我，不管你说的再合情合理，都算是违背了本层的规则。那么跳出剧本杀流程的引导，或许真正的规则比我们想象的要简单粗暴得多。这里恐怕根本不允许说话。想到这里，我不禁倒吸一口凉气，抬头看向 DM， 迎上他的目光，没有开口说出一个字。见我迟迟没有动静， DM 疑惑地眯了眯眼，再度重复了提示。请3号玩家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不知道猜测正确与否的我，浑身冒着冷汗，但事已至此，只能咬牙坚持下去。足足15秒过去， DM 才终于轻轻一笑，他突然不再看向我，而是扭头看向下一个男人。那么，接下来，请4号玩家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沉默的风暴终于散去，我险些瘫软在地。在看到我的过关方式后，其余的乘客全都有样学样，一个个捂住自己的嘴巴，没有任何人开口回应 DM。DM 全程保持着礼貌的微笑，每隔15秒更换一个目标，不停地索要着自我介绍。就这样，在一片诡异的安静里，可怕的关卡被安全度过。3分多钟后 ，DM 问完了最后一个人，开心地捡起2篇，舌头把玩，把我们一路送出了剧本杀店，回到了倒计时仍剩1分多钟的电梯。多谢各位体验我们的剧本杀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回到电梯后，一只手搭到了我的肩膀上，我回头看去，是一个穿着黑色短 T 恤、皮肤黝黑的男生，约莫28、9的年纪，朝我微微一笑。你好，我叫一山，多亏刚才你的反应够快，救了我们全部人的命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总感觉这个男人有点眼熟，却又说不出在哪见过。18层电梯对应的竟是18层地狱。这次我们来到的是石压地狱。我叫叶思思。现在距离电梯关门还有1分钟，我想我们可以交流一下关于电梯规则的看法。我觉得你的思维能力算是比较靠谱的。你有什么思路吗？我忍不住好奇地打量他，每一层都有专属的规则，已有的信息对于后面的关卡应该没有太多帮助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部电梯对应的数字为什么总共是18层？18这个数字在神话故事里可是有一个相当知名的指代。你说的是18层地狱吗？我们第一次抵达的是第9层湖上捞火锅店，而第9层地狱刚好是油锅地狱。那第1层？没错，第1层地狱就是拔舌地狱，正好对应着剧本杀店。凡是说话的人都会被拔到舌头。还真是，想到这里，我不禁眼前一亮。经过前2轮的生息考验，能够得出一个很明显的结论：规则并不只是想要残暴地嘎死我们，而是会留有生路。看破规则，就有活下去的机会。如果能根据地狱的名称提前猜测每一层的内容，无疑是一个不小的助力。没等我们继续交流，电梯继续抖动，清脆的叮铃声打断了我们的思路。数字信号灯停留的位置是11。欢迎来到第11层，这里是荷尔蒙的碰撞地——健身房。和第1层一样，走出电梯便有人热烈地迎接我们。那是个身形健硕的肌肉型男，胸前别了一张专业的教练证。他领着我们走进馆内，
里面摆放着各式各样的健身器材，琳琅满目，和平常商圈里的健身房没什么两样。教练扭动着强壮的肱二头肌，自信地冲我们一笑。请各位在半分钟内选好自己的健身器材，在此地锻炼满4分钟后计算打卡成功，可以安全离开。和第9层一样，这又是一道选择题，选对的人可以活着走出第11层，选错的人绝对会死得很惨。我凑到一山的身边，忍不住问：第11层地狱是什么？石压地狱，地狱内会放置一个大石槽，上方用绳索悬挂一块大小契合的巨石，把鬼魂放在槽内，砍断绳索，饱受火焰之苦。所以健身房的关键元素是压力。说完，我赶忙抬眼扫了扫，馆内有哪些可以被重物压住的器材，似乎只有用来卧推杠铃的史密斯架可以勉强算是。使用它的时候需要躺在垫子上，被杠铃压在下方，很符合石压地狱的形象。目光锁定它后，我和一山一起走到了对应区域，各自选了一个史密斯架，选了最轻的杠铃片，躺到垫子上，任凭杠铃压在自己胸口上。但很可惜的是，数遍整个健身房，这样的卧推器材总共只有8台，而我们有10个人，也就是说，注定有2个会嘎。或许是因为在剧本杀店里的破局表现，其他的电梯乘客显然很愿意相信我的判断。眼见我已经安安稳稳躺在了卧推的区域，他们也赶忙有样学样，迅速跑到这边抢着躺下。很快8个位置就全部占满，只剩下2个小公举，力气不大，跑得不快，被人甩在了后面。大家都用怜悯的目光看着他俩，却没有人愿意做出让座的举动。让了就会嘎，没有人会拿性命去展示所谓的善良。生存面前，冷漠注定是必要的品质。健身教练似乎非常满意眼前这一幕。还有最后3秒选择时间，请各位抓紧喽！3、2。眼看进入了最后的倒计时，其中一个女生赶忙跑向一旁，跨上一台动感单车骑了上去，而另一个女生则是随便找了块瑜伽垫便躺下，拿了个小巧的哑铃放在自己的肚子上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除了压在我们身上的杠铃以外，健身房内所有的器材便全都自动燃烧起来，顿时冒起滚滚的烟雾。那个骑在动感单车上的女生眨眼间变成一团火人，烈火灼烧出一股子妖肉的味道，在空气中不断弥漫。女生的惨叫极其骇人，浓烟模糊了她的形状，让我们看不清她痛苦的脸。健身教练兴奋地搓了搓手，嘴角变态地咧起，不知从哪里掏出了一根巨大的木棍，戳穿了女生烧焦的膝皮，挑到了她的嘴边。可惜了，今天的烤饭居然只有1份。这个画面的冲击力比那个在火锅里捞食材的巨人还呕心。但听完他的话，我这才发现被火烧的人居然只有1个。那个躺在瑜伽垫把哑铃放在肚子上的女生居然活下来了。她脸色苍白如纸，显然被吓得不轻，应该是听到了我和一山关于石压地狱的谈话，所以她在紧急时刻做出了这样的选择。被哑铃压住竟然也算是一种石压。她看着软软糯糯，关键时刻却有些极致，在危难面前捡了条命。时间结束后离开健身房，我们回到电梯。让我们没想到的是，走回梯厢之后，这个有幸捡回性命的女生不仅没有责怪我们抢占器材的冷漠，反倒是特意走到我和一山的身前，向我们深深鞠了一躬。刚才感谢你们的提示，不然我肯定已经嘎在火堆里了。这番道谢让我一愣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好，我叫江子玉。简单复盘之后，电梯再度启程，慢慢往下降到了第4层。电梯才刚停稳，周遭竟直接陷入了一片黑暗。警报声随之响起，欢迎来到第4层，这里是鬼屋，请在5分钟内逃离此处，回到电梯。这里有一只恐怖的恶鬼，不要被他抓到哦。刺耳的警报结束之后，我总算能看清周围的环境，仿若置身一层破旧的居民房，空空荡荡，满是灰尘。可要命的是，另外8个人并不在我的身边，不管是一山还是江子玉，此时全都不见了踪影。本以为能像在健身房那样共同商议着过关，可没想到这一关就让我们直接分开了。昏暗的旧屋里，身旁没有一个能说话的人，气氛显得相当诡异。我强行打起精神，尽量催促自己冷静下来，仔细审视眼前的场景。根据警报里说的，这个地方是一座鬼屋，存在着一只恶鬼，只有在不被他抓到的情况下逃离，才能回到电梯。真是糟糕的处境。我忍不住叹了口气，连恶鬼到底是什么形状，有什么能力都不知道，让人怎么防范？简单的思考之后，我拉开了眼前衰朽的旧木门，走到一条走廊上。14，鬼屋的装修风格像是一个旅馆，走廊两侧整整齐齐地排满了房间，每个房间上都插着门牌号。我走出的这间是702，而就在走廊的尽头，便有一条旋转的楼梯，可以通往上下的楼层。这个鬼屋可真是大阵仗，竟然直接把我们变到了另外一栋楼里，这绝非人力所能做到的。仔细扫视一圈之后，我发现每个房间都和702一样，空空荡荡，除了灰尘便没什么物件，找不到任何可用的信息。再联想到我们9个人被分散到了鬼屋的各处，指路的线索多半会是来自公共的信息，那出口电梯的位置也就不难想象。
估计是要回到鬼屋原本对应的楼层第4层。只有5分钟的时间，哪可能真玩什么复杂的解谜游戏，让我们集兔体自杀算了。想清楚这个道理，我立马动身，走到旋转楼梯，开始往楼下奔去。可刚走到6楼，我就听到了身旁传来一声惨烈的嘶吼。扭头看去，一个年轻男人正躺在走廊里，捂住自己的双眼。我认得他，也是电梯里的乘客。看他痛苦的样子，我不禁皱紧眉头。这是被恶鬼袭击了。我的心顿时凉了半截。那岂不是说明，鬼现在就在我附近？15，一想到恶鬼就在我附近，我忍不住拔腿就跑，向楼下飞奔而去。可我刚迈开脚步，却又听到下方5楼传来了一阵细碎的脚步声，不像是正常人走路的声音，反而像是贴着地面缓缓挪步，每一步都带着灰尘的沙沙声，相当刺耳。我咽了口唾沫，恶鬼不会抢先一步跑到我前面去了吧？瞄眼朝楼下看去，我顿时不再敢贸然动身，只能慢慢后退，悄悄退回了6楼的走廊里，那个倒地男人的身边，想要打探一点信息。轻轻将他扶起，我忍不住夹着嗓子小声询问：“你知道恶鬼朝哪个方向去了吗？”谁知他放开了捂紧的双眼，里面竟没有眼珠子，而变成了空荡荡的2个眼窝。我看不见了。我靠！染血的2个空枪吓得我一哆嗦，差点把他直接甩飞出去。这恶鬼还挖眼睛的。男人抬起手指了指我眼睛的位置，最后憋足力气说了5个字，便彻底断了气息：“别和他对视，别和他对视。”我无奈地把他放回地上，忍不住重复他所说的最后一句话。难道说这个恶鬼是靠眼神杀人的吗？刚想思考一番，我的余光却瞥见身后的玻璃上突然闪过一丝黑影，用极快的速度掠过，不知道去向何处。这时候我可不敢搓眼睛辨认是不是眼花，只能赶紧拉开旁边的门，迅速藏了进去。16，我躲进了旅馆的公共厕所。洗手台上破旧的水龙头根本关不严实，无论往左拧还是往右拧，都有一束水滴不停坠下。接上一盆水后，我忍不住冲了把脸，看着模糊镜子里的自己，想要冷静一些。这个鬼屋太邪门了。按照那个死去的男人所说，只要和恶鬼对视，就会被挖掉双眼。这是什么诡异的设定？那如果他堵在4楼的楼道前，瞪大眼睛看着楼梯口，岂不是去一个死一个？我忍不住摇了摇脑袋，感觉 CPU 都要干烧了，却在一晃眼时，看到镜子的角落突然闪过一道黑影，和走廊上瞥到的一模一样。而厕所的门从来没有动过分毫，这玩意儿怎么进来的？我想要扭头去看看情况，但又害怕和他对视上，只能赶紧埋着脑袋，一股脑冲出厕所。可我一钻出厕所，就和一个人撞了个正着。是我。听到他熟悉的声音，我赶忙抬头一看，居然迎面遇到了江子玉，而他此时正对的方向刚好就是厕所里。别看。17，奇怪的是，想象中的残暴画面并没有发生。江子玉站在我的面前，完好无损。我刚才透过镜子，很清晰地察觉到，恶鬼已经利用某种穿墙的手段溜进了厕所里，到了我的身后。可江子玉直勾勾地看着厕所的方向，并没有被挖掉眼睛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回头看去，厕所里果然空空荡荡，哪有什么杀人的黑影。江子玉紧张地看着我：“你遇到那个恶鬼了吗？”是的，我点点头。在走廊的玻璃上，在厕所的镜子里，我都看到了他的一丝身影，但好在没有和他对视上。一旦和恶鬼对视，就会被挖掉双眼，只剩2个空空的眼眶。果然如此，我也看到了旁边那具无眼的尸体。江子玉点了点头。我忍不住轻叹一口气，这恶鬼的行踪太飘忽了，每次都只能透过镜面观察到一点位置，而且能悄无声息地穿过关好的房门，简直捉摸不透，防不胜防。待我说完，江子玉突然愣住了，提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：那你说他会不会就是活在镜子里的？18，江子玉的猜测彻底解决了我心里的疑惑。准确地说，这只恶鬼恐怕是专门行走在所有能够反光的镜面内，所以我每次捕捉到他的踪迹都是在玻璃和镜子里，一旦离开了镜面的影响范围，他又变得无影无踪。而这也可以解释为什么他能够悄无声息地穿墙进入厕所了，因为他压根不需要走进来。想清楚了原理，我的心里总算安定下来。如此说来，只要坚持不和镜面对视，就不会有危险。眼看时间剩的不多，不足以支持我们全程闭眼摸索方向，我只好拉着江子玉一路往4楼跑去。凡是有玻璃和镜子的地方，都提前闭眼冲过去，一拳将其砸个稀烂。一路下来，虽然手背突上流了不少鲜血，但很快就抵达了4楼的位置。果然，4楼的尽头闪着一阵温和的光亮，
正是来自熟悉的电梯。包括衣衫在内，已经有4道身影早已进入梯箱内部，脱离了鬼屋的范围。终点就在眼前，我不自觉加快了脚步。可即将走到电梯门口的时候，我突然反应过来，电梯两侧的金属框同样具备一定的反光效果，我能从里面看到自己模糊的身影。眼看电梯近在眼前，那道阴魂不散的黑影竟再度袭来，窜到了电梯的金属框里。黑色越来越浓，我仿佛已经能看到他的眼神呼之欲出。危急关头，我从怀中掏出2片碎裂的单面镜片，挡在了我和江子玉的眼前。一声尖锐的惨叫猛地爆发，不像是人能喊出的声音。放下镜子看去，居然是那道黑色的身影在抱头痛哭。他的眼睛冒着浓烟，仿佛被泼上了浓硫酸，不停地被腐蚀。恶鬼直视了镜子里的自己，他同样受到了伤害。我松了一口气，拉着江子玉走进电梯。第4层的鬼屋总算是有惊无险。19，趁着电梯还没启动，我向依山等人讲述了恶鬼的规则。毕竟鬼屋里只有一只恶鬼，分身乏术之下，他并没来得及对所有电梯乘客展开杀戮。他们可以说是非常幸运，一路都没遇到什么危险，慢慢就摸到了电梯里。依山听完了我对恶鬼的描述后，缓缓地鼓起了掌。用镜子反杀一只镜鬼，确实很帅。我刚要谦虚一下，谁知道他却摇着头，抿嘴继续说道：“可是只剩最后几步了，你们都已经亲眼看到电梯的位置和距离了，就不能直接闭着眼睛埋头冲进来吗？”20，为了避免下次再出现被分开的情况，依山拿出了一支马克笔，在电梯最靠里的那一面写下了18层地狱的具体信息。如此一来，每个人都能知道楼层对应的地狱是什么，方便做出应对。直到现在我才知道，原来第4层地狱叫孽镜地狱。如果早点得到这个信息，可能早就猜出那个恶鬼存活在镜子里了。每写下一个地狱名称，依山都会标注出其对应的商业模式，而那些暂时没有遇到的楼层，他也写出了自己的猜测。比方说第3层铁树地狱，他猜测会遇到攀岩馆，需要在铁树上攀爬。第5层蒸笼地狱，他猜测会遇到桑拿房，主题和高温相呼应。第8层冰山地狱，估计会进入冷冻库，根据山的提示找一个高点，可能是正确的解法。第10层牛坑地狱，或许会遇到宠物店或是动物园，多半会和动物有关。我和江子玉聚在这一侧，看着依山写下的一个个猜想，不禁感慨这个男人的推理能力和想象力真的很强。这诡异电梯的底裤都要被他看穿了。可电梯没给我们多少讨论的时间，转眼就到了新的楼层。数字信号灯突然变成了死气沉沉的黑色，显示的数字让我们心里一颤。电梯规则第4条，注意，第7层、第16层极度危险，若不幸抵达，请提前做好心理准备，祝好运。21，第7层对应着刀山地狱。电梯门一打开，里面并没有出现任何的店铺，只有一堵墙，墙砖封死了整个电梯出口，根本没有可以出去的路。极度危险4个字让我不禁捏了把汗，忍不住贴向电梯的内壁，紧紧靠在最里面的那一侧，不敢动弹。没给我们任何思考的时间，墙上突然升起了一把把钢刀，密密麻麻，刀刃向着电梯内部。唰的一声，所有钢刀全部伸长。一瞬之间，电梯里溅起狂飙的鲜血，钢刀在电梯里不停搅动，血肉滚得到处都是，我的身上被染成了一片片红色。这疯狂的刀阵只给电梯里留了不到20厘米的空间，只有死死贴着内壁的我们3人得以幸免，另外3名乘客直接被搅得手脚横飞。梯箱内一片模糊，直到钢刀肆虐完毕，电梯门缓缓合上，傻眼的我们才终于明白极度危险4个字的含义。简单粗暴，根本没有什么规则与破解的说法。要不是我们正在最里侧写着楼层与地狱的对应情况，恐怕也来不及第一时间退到唯一的安全范围。本以为已经掌握了许多规则和方法，可真正到了死亡面前，我们还是显得那么无力，踩在一滩滩血肉之中，没人再提得起兴趣说话。5分钟后，电梯终于重新启动，缓缓上升，一路蹿到了最顶楼，第18层。欢迎来到第18层，这里是百货商场。走进店门才发现，这哪里是什么百货商场，规模很小，撑死了算是一间小卖部。老板是个大腹便便的胖大叔，脸上顶着一层层褶子，坐在柜台里拍着肚子，手里算盘哗啦响。第18层地狱是刀具地狱，但我实在没想通，百货商场和刀具能产生怎么样的联系。老板随便往地上啐了一口，冲我们说道：“来了我家的店，就必须做一场交易再走人。”我拧着眼，仔细听着他的话。5秒钟，每个人我只给5秒钟时间。
他笑了笑，我们店崇尚以物换物，待会儿我会给你们每个人提供一件商品，你们需要拿身上的任何物件来交换。如果拿不出来，或者拿出的东西值不上我的商品，你们就会被服务员锯成2半，明白了吗？说完，他轻飘飘地从袖口里甩出2道浓烟，化作一个穿着红袍的刽子手和一个白色球衣的小鬼。刽子手提着一把锯子，硬生生把小鬼给锯成了左右2半，各往两边倒去，惨叫声绕梁不绝。23，第一个，你先来。老板率先指了指姜子玉，姜子玉一愣神之后，赶忙走到了柜台前，屏住呼吸，不停审视着身上到底有些什么东西。谁知老板并没有从货架里挑选商品突，反而是轻轻一掏，于虚空中捻出一张人皮面具，摆到姜子玉的面前。面具并不完整，有一条长长的裂缝，显得破旧不堪。看到面具，我们3人都不禁长嘶一声，这什么意思？一个人皮面具该拿什么换？什么东西又能保证是值得上的？本来我们身上就没什么东西，无非是有些办公用品，怎么玩这么抽象的以物换物？时间只有5秒，如果不想被活生生锯成2半的话，容不得做太多考虑。我屏住呼吸，看向姜子玉，想看他如何抉择。虽然他看起来是个安静的软妹，但其实在危急关头有着很多特别的想法。果然，他没有太久的犹豫，迅速提起老板身旁的一把水果刀，硬生生划到了自己的脸上，刀痕深重，蘸出几点血珠。24，这种毁容式的刀法勾起了老板的笑容，他咧着嘴频频点头，我很满意，欢迎你下次惠顾。一山看着姜子玉脸上多出的丑陋刀痕，当即恍然大悟，凑到我身边对我说道，他交换的是颜值，或者说容貌。心里暗赞姜子玉的同时，我也不禁有些头皮发麻。上来第一个就搞得这么刺激吗？随后老板轻轻一指，把一山换了过去。这次他没有在虚空中搓商品了，而是从货架里拿出一小瓶红色的饮料，这是我很喜欢的饮料，叫蟹色糖浆。说完之后，老板开怀一笑，眉眼全部挤到一起。一山听完丝毫没有犹豫，拿起那把刀往自己肚子上狠狠一戳一拽，鲜血跟着刀柄不停淌下，看他的五官几乎都拧到了一起，我就知道这个行为肯定非常痛，但他没有丝毫犹豫，受点伤总比死了好。果然5秒之后，老板的态度没有辜负他的狠劲，他手指轻轻一点，所有流出的血液汇聚一处，凝成了一个小瓶。这个我也很喜欢，欢迎你下次惠顾。随后他又看向了我，该你了，最后一个。25，老板玩味地看着我，良久没有说话，只盯得我鸡皮疙瘩都要起来了，才终于伸出了手。他把右手递到我面前，提起刀轻轻一割，3只手指干脆地落到桌上。让人匪夷所思的是，根本没流出一滴血，断裂处很快就凸平方重新冒头，迅速长出了新的3根手指。老板嘿嘿一笑，吓着了吧？哈哈哈，这是玩具而已啦。随后抬眼看着我的眼睛，该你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他说是玩具，我哪敢信真的是玩具，信了就被拉到旁边锯成2半了。忍住所有的恐惧，我急忙拿起旁边的刀，闭上眼睛，鼓起浑身所有勇气，猛地往下砍去。钻心的痛煞然冲到头顶，我浑身战栗，感受到了手指被剥离的撕裂感。百货商店里满是血腥味，我没敢睁开眼睛，只听到老板咂巴嘴的声音，还算过得去，同样欢迎你下次惠顾哦。26，简单包扎之后，我们回到了电梯。说实话，我很怀疑我能不能继续坚持后面的关卡，我已经接近昏厥了。好在数字信号灯不停闪烁，最终居然显示出了一个按键盘上没有的数字-1。电梯规则第5条，若电梯信号灯出现-1层，恭喜你顺利抵达彼岸，请在电梯开门后迅速往前跑，不要犹豫，不要回头，它代表唯一的生机。唯一的生机来了。电梯门一打开，眼前是无限的灰雾，白茫茫一片，遮蔽了所有视线。我们3个都没有任何犹豫，风一样的往前跑去，不敢回一次头。不知道跑了多久，我早已听不到一山和姜子玉的呼喊和脚步声，身体越来越疲惫，越来越疲惫。我不知道我在这样的灰雾中到底奔跑了多久，或许是因为失血带来的无力感，没跑出多久之后，我彻底倒下了，再也没有知觉。27后记，再次睁开眼时，我已经在市第2医院里。据身旁的人讲，我是被一个扫地的大妈发现的，像死鱼一样躺在一个巷子里，手指往外渗着鲜血。大妈吓坏了，急忙打了120，把我送到了医院。好在没什么大碍，只是过于疲惫加上失血较多。虽然手指没了3根，
但能活着出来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。隔壁床的大叔相当开朗，陪我插科打诨了几天，倒也不算孤单。只是不知道一山和江子玉的情况怎么样了。显然他们并没有和我跑到同一个地方，我们也没有互相留下联系方式。不过看着窗外晴朗的天，我相信他们一定也顺利逃出升天，回归了正常的生活。正当我发呆时，大叔剥了颗橘子，掰掉一半，递到我的手边。啧啧，昨天可是发生了一个大新闻啊！我好奇地看过去，什么大新闻？他撇撇嘴，你们年轻人现在都不爱刷同城频道吗？外面都传疯了，可血腥了。血腥？是啊，市中心有个大厦，这2天电梯里总有股异味，越低的楼层越明显，好多人都说那是腐肉的味道。大叔一边讲着，嘴里一边发出啧啧的感叹声。这不，时间久了，总算有维修工下去看看是什么情况。这一看可不得了，那电梯的底坑下面居然挤满了尸体。听到这里，我的心不禁咯噔一跳，回想起了最开始挤进那部电梯时听到的警报，请所有乘客遵守规则，否则将被梯箱碾成肉泥。见我愣住了，大叔只以为我被震惊到了，一边吃着橘子一边继续讲道：好家伙，血肉糊了一地，手手脚脚交叉在一起，都分不清到底有几具尸体了。不过想想也是，天天在下面被梯箱碾压，能不变吐成肉泥都有鬼了呢。听罢，我忍不住发问，警方也检测不出来有多少具尸体吗？大叔眯眼想了想，说今天好像看到有人说法医已经做了尸体鉴定。怎么说？好像一共有15具尸体。我忍不住一愣，半块橘子掉到了地上。直到这时，我才恍然发现，原来唯一的生机中的唯一2字，不是指的方式，而是指的人数。我们好不容易逃出升天，却仍然踩到了规则的陷阱。重新抬头看向窗外，本来晴朗的天空，不知何时飘来了一片片灰色的云，遮天蔽日。我的心里一酸，明明逃出了电梯，却仍困在电梯里。